嗨，大家好，我是浪人罗娜。今天我们来聊聊船猫。在人类的航海史上，除了面对狂风巨浪外，那些躲在暗处虎视眈眈盯着船上珍贵食物和饮水的鼠辈更是心头大患。为了解决这个问题，2000多年前，猫与水手就像定下了无情的契约。猫保护了人类的粮食安全，而人类则保障猫的吃住无忧。船猫这个神奇的植物就这样诞生了。而今天要讲的船猫曾经获颁迪金勋章。这是动物界最高的荣誉勋章，也是至今唯一获颁此勋章的猫，服役于英国皇家海军的 Simon。Simon 是一只黑白米克斯，出生在1947年香港安船州的海军床上。1948年，紫水晶号护卫舰停驻在此，船长进行维修作业的期间，一名年轻的水兵乔治某天在船厂发现了一只饿到奄奄一息的小猫，决定偷偷带它上船收养，并且取名为 Simon。有猫上船的这件事很快就传到当时的舰长葛瑞夫斯少将的耳里。不过舰长自己本身也是个猫奴，而且长久下来，紫水晶号总是鼠辈横行，大吃大喝。因此，舰长只对船员说：“如果甲板上有泥巴，你们要负责。”就这样把 Simon 留下来了。从那时候起 ，Simon 变成了紫水晶护卫舰上最受欢迎的水手。他有自己的小小吊床、各种玩具和特制美食。而 Simon 也当然不是白吃白喝的，他充分发挥了天赋与职责。船上的粮食、饮水，甚至床单、衣物、电线，都渐渐的不再出现鼠痕。而他也常叼着捕获的老鼠扔在舰长寝室邀功。屡建战功的他，后来甚至住进了舰长寝室。舰长的白色大盘帽反而变成了他的床垫，每天下午还能看到 Simon 跟随舰长葛瑞夫斯少将巡视军舰。可惜好景不长，时间来到了1949年，中共解放军一路往南打，重兵集结来到了长江北岸，准备渡江与南岸的国军决一死战。因为渡江作战区距离上海和当时的首都南京都不远，所以解放军还特别警告通知各国，不管哪一国的商船还是军舰，都别在交战区出没，否则炮弹不眨眼睛，被击沉了不要怪我。但是有一艘英国军舰就是不鸟这警告，依然不疾不徐地沿着长江河岸航行。这艘英国军舰就是风鸣前往南京，协助大使馆人员与英侨撤离的紫水晶号护卫舰。1949年4月20号早上8点半，解放军发现了在长江流域乱晃的紫水晶号，立刻开炮示警。但舰长葛瑞夫斯少将认为，这几炮只是在装模作样。我大英帝国海军才打赢2次世界大战，痛扁过德国和日本。你这些破铜烂铁的解放军算哪根葱？想唬我啊！只要自己不尴尬，尴尬的就是别人。解放军炮兵眼看紫水晶号完全不了警告，尴尬到个不行，随即瞄准船舰火力全开，来真的！第一枚炮弹有点失准，连船舷边都没插到，但第二枚炮弹就直接命中舰桥，第三枚炮弹直接打爆了操作室。这两炮让紫水晶号失控，狠狠撞上了长江的沙洲，成了搁浅在江中动弹不得的巨大火把。解放军的火炮持续射击了将近1个小时，直到紫水晶号竖起白旗投降才停止。此时舰上多处起火燃烧，官兵死伤将近30名，其中包括舰长、指挥官和驻舰的主治医官都重伤。这让整个舰上的指挥体系混乱，也让指挥救灾和救人都变得更困难。位在南岸的国军数度想要增援渡河抢救英军，但都被解放军猛烈的炮火逼退。几天后，解放军展开渡江作战，全力攻击国军。紫水晶号此时依然搁浅在沙洲上，动弹不得。1周后，国军被击溃，解放军成功渡江。死伤人数持续攀升的紫水晶号与上头的英军，成为被解放军团团包围在沙洲上的异域孤军。这个时候，你会想 ，Simon 呢？Simon 去哪里了？此时，船员也终于发现伤痕累累的 Simon。究竟 Simon 能够从这场炮战中生还吗？奄奄一息的他又是如何立下英勇的战功呢？且看下集分晓。我是浪人 Rona， 欢迎订阅我的频道，我将继续分享更多干话。